Panasonic 智慧家电，便利生活全面升级。您可透过电视掌握家电使用状况，还可以智慧声控 Smart 远端遥控家电，全面丰富您的生活体验。动口就能控制哦。透过电视遥控器或是智慧音箱，动口就可以知道洗衣进度。还有在专心追剧的同时，衣服洗好了也会在电视上及时通知。看到通知后，再透过手机开启延后晾衣功能，就可以安心追剧不中断。外出就用 Smart App 远端遥控，随时随地想洗衣服都可以，就算不在家也能够远端遥控洗衣。拿出手机，开启 Panasonic Smart App， 进入时间调整功能，设定洗衣结束时间。即使不在家，洗衣机也能自动侦测衣物量，再自动精准投入洗剂，远端遥控洗衣超 easy。就算临时有事没办法马上回家，衣服洗好了 ，Panasonic Smart App 还会主动推播提醒，只要启动延后晾衣功能，洗衣机就会自动翻搅衣物，并释放 Nano-E 消除异味。有了 Panasonic Smart App， 晚点回家也不担心衣服闷臭了。Panasonic 智慧家电，让生活更加便利。Panasonic